这一只母犬怀孕62天，结果呢，啊，就生了这一只。你看，生了一只小独苗。这只小独苗出生的时间有10个小时左右，啊，体型还挺大哈，因为呢，只生了它自己。你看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因为只生它自己嘛，在肚子里面呢，吸收的比较好。虽然出生一天，我感觉都像出生有2-3天的狗那么大，个头比较大。如果把别人家的孩子给它带，会是什么样的一个体验呢？我决定试一把，走，随着我镜头咱去看看啊。这边呢是我家的第二窝柴犬，生了5只，你看它一下生了5只。这窝柴犬是出生有7天了啊，咱拿这5只放到隔壁狗窝里面，看看会是什么样的一个情况。你看这一只母犬都一直在盯着我啊，你看它一直在这盯着我。现在咱要是把这那么多陌生的孩子放到它狗窝里面，你猜它会不会什么样的情况？会不会带？来，咱试一试。哎，你看，没有一点抗拒哈，而且呢，就是把身子直接揽起来啊，让小狗来吃奶。哎呀，这母性太好了哈。一下多出来5个孩子，竟然一点不嫌弃，而且还亲自去照顾，当亲比亲生的照顾的还要好。这帮小家伙就是有奶便是娘啊，上来就是先吃，吃完再说。你看，给小狗开始排便，一点不嫌弃。还有一窝，走，咱再试一试。刚从隔壁又拿了2只，这是出生是20天的哈，明显个头不一样哈。你看，他的眼神就像刚才一样，还是一如既往的这样看着，是不是我的孩子？想看哈，来放进去，看看会是什么样的一个情况。有点懵哈，但是他不嫌弃，有没有发现？啊，你看这小家伙上来也是找奶吃，你看这只狗妈妈一下多了7个孩子，一点不嫌弃哈。来，我给他摆正形。哎呀，一下搂不了了哈，太多了。你看，这，你看，看到吗？目前是在调整姿势啊，调整姿势让小狗方便吃奶。1只、2只、3只、4只、5只、6只、7只、8只，这只母犬竟然一点不嫌弃哈，大家可想而知它的母性有多好。一下多了有7只孩子，虽然不是亲生的，而且呢，它照顾的确实，非常好，调整的姿势也是让小狗在吃奶。你看这一帮小家伙也是，上来二话不说就是一顿吃奶，大家也完全证实了一个它母性非常好，是吧？但是呢，根据一个情况来决定，就是把这些小狗啊都要物回原主，因为这一只小狗呢只生了一个小独苗，到时候呢会留下这3只，留下这2只，说错了哈，留下这2只，让他去照顾，给这一个小独苗啊找个哥哥和妹妹，做个陪伴，这几只呢就要物回原主哈。你看隔壁的一个妈妈一直没孩子，一直眼神在看着啊，来决定把这些小狗把他的亲生的孩子给放过去哈，同时呢，也给这一只母犬减轻一下工作压力，把这2只幼犬也给放过去，今天的视频呢就拍到这儿，下期再见。